女性上了岁数，突然变得爱打呼噜，导致4大问题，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朋友们好，我是心血管汤医生。咱们都知道，打呼噜好像是男同胞的专利，年轻女性的打呼噜比例也比较少。但是呢，对于上了岁数的女性来说，尤其是过了更年期以后，打呼噜就开始多起来，并且呢还容易造成血压升高。这是什么原因呢？根据北美更年期协会的一项研究发现，更年期的女性出现睡眠呼吸暂停的概率比更年期前增加了4.5倍。为了搞清楚其中的道理，生命时报记者采访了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友谊医院和航空总医院的呼吸科专家，他们认为雌激素有稳定呼吸、避免呼吸道堵塞的功能。更年期以后，随着雌激素水平的下降呢，这种功能逐渐消逝，因此女性更容易出现舌根后坠、堵塞气道、出现打呼噜、呼吸不规律和睡觉时喘息的症状。正常情况下，男性比女性更容易打呼噜，因为男性的喉头位置呢比女性低，喉腔的空间更大，一旦睡着之后呢，舌头就会不自觉地回缩，可能部分堵塞气道导致打鼾。男性的脖子脂肪多，气道狭窄，对于身材偏胖、脖子短粗、脸颊有赘肉的人更容易出现打呼噜。打呼噜如果严重，甚至会出现睡眠呼吸暂停，当睡眠时口鼻的气流停止呼吸超过10秒钟，就会造成睡眠时缺氧。睡眠呼吸暂停会引起以下的后果：第一，睡眠质量下降。由于打呼噜会引起频繁的微觉醒，导致睡眠的碎片化，很难进入深睡眠。因此，打呼噜的人会出现白天的嗜睡、精神不振、记忆力减退、睡眠质量差，整天昏昏沉沉。有的人呢，开车都会睡着，甚至出现情绪、精神方面的问题。第二，对于心血管系统的影响，由于缺氧会引起血压升高，加重动脉粥样硬化，甚至诱发冠心病、心律失常。极少数人会出现睡眠时猝死的发生。第三，长期的睡眠呼吸暂停和缺氧也可以造成内分泌的紊乱、代谢紊乱，出现肥胖、糖尿病甚至高脂血症等问题。第四，还有一些病人由于反复的睡眠呼吸暂停和缺氧，可以造成肾功能的损害，出现蛋白尿、夜尿增多。对于睡眠呼吸暂停需要认真对待，首先要通过生活方式来调节。一是戒烟，睡前避免饮酒、浓茶或者咖啡等。第二，要减重，多进行运动锻炼，减少脂肪堆积。第三，改变睡眠的姿势，采取侧卧位，减轻舌根软腭的后坠。第四，更年期的女性要注意膳食平衡，多吃大豆，因为大豆里含有异黄酮，能够改善雌激素不足的症状。如果通过调整仍然不能解决问题，需要去医院呼吸专科就诊，进行多导睡眠监测检查，必要时呢带无创呼吸机进行治疗。